3、4节我们用读的，好不好？第2节，我以脱离罪的生活，信解所有的愚行，我已接受主的引作，愿意他的命令。我既靠主勉为死求，有主做我的元首，就愿为他舍去所有，世界已丢在背后。好，远远丢背后，远远丢背后，就愿为他舍去所有，世界已丢在背后。好，第3节，我今永远不再返回旧日愚昧的境地，唯独在此才不定罪，在此才会有安息。我今已经更换主人，对他我要有伺候，必的文化就此脱尽，世界已丢在背后，远远丢背后，远远丢背后，地的文化就此脱尽，世界已丢在背后。第4节我们就唱第4节。我的眼光已永远，我要变成主，我也不求任何福音，我因他赐的感受，我心已经决定是神，我会如何回头？一往一去是为可恨，世界已丢在背后，远远丢背后，远远丢背后，一往一去是为可恨，世界已丢在背后。好，上一次我们说过，这首诗歌很不好唱，不好唱不是因为这个它的乐曲有什么困难，是这首诗歌的领导真的很不容易，因为这首诗歌是少数说到奉献的诗歌里这么冷静的一首，对不对？记不记得上次我们讲这个差不多，我们说到奉献，无论是信息也罢，或者诗歌也罢，都是唯恐不叫人这个切腹自杀，就是这个热情那种的狂热，对不对吧？这个奉献需要有那样一种的热度，但是呢，奉献的持久、奉献的生活和奉献的实行呢，它是不能靠那种的仅仅这个情绪的热度，对不对嘛？这个真正这个奉献特别是说的越过这个分别的界限，它是需要一个人有一种非常冷静、非常深沉的一种的执着，对不对？好，所以这首诗歌它不好唱。那第二呢，但是呢，它这首诗歌你看它这个整个的这个内容、歌词，你从第1节到第4节，你可以摸着这首诗歌的作者他那种对奉献的坚定、沉稳、执着，对不对呢？这个它不是一个这样一个兴奋的诗歌，可是这首诗歌的调子它就是非常的高亢，对不对呢？你这个稍微音域不够广这个特别高的副歌，你就不容易唱得上去。那我讲这个意思是什么？我并不是一个乐理专家，但是就是你可以去揣摩这个感觉。就是说，一面来讲，这首诗歌它并不那样的叫你那个情绪上亢奋，但是呢，这首诗歌却要唱得理直气壮，对不对？像刚刚我们那个唱法，抱歉这个我们彼此学习研究就这个冷沉有余，气壮如竹。这个当然因为跟天气冷大有关系，已经外面够冷了，我们又唱这么一个这么冷静的诗歌，但是它不应该是这样。它这首诗歌它应该是一种非常那种怎么讲就是我要用什么词呢？就是它应该还是理直气壮的，对不对吧？所以那种很有把握、很理直气壮的那种的领，好吧？这个不应该是很胆怯，或者好像很会懦弱、没有把握的感觉
好，那因为时间有限，我稍微点一下我们节目唱先来讲啊。这首诗歌上次我们说过一下，这个第一节啊，第一节本身这个里面东西非常的多，非常的深哈，就我们慢慢来看。那第二节呢，这个它从这个第二节到第四节啊，它跟这个很多的诗歌的结构是很像的。这个第二节呢，它就要根据第一节那一种的思想啊，它这个对已过，它就有一种的态度上的表明，对不对？所以第二节他说：“我已脱离罪的生活，弃绝所有的余刑，对不对？”好，等等等等啊，这个第二节它是对着已过，第三节呢对着现今，一个奉献的人，越过分别界限的人，对不对吧？这个他回头来看已过，他的态度，他的感觉会跟我们不一样。第二呢，因为这样，他来看看现今他所站的立场啊，他的感觉也不一样。第三节你看，他说：“我今永远不再返回，对不对吧？”这个明显就是唱这个现今，对不对？不再返回什么呢？不再返回啊，旧日愚昧的境地啊。这个第二节很有意思，他说啊：“我已脱离罪的生活，弃绝所有的余刑。”清不清楚啊？所以第三节说：“我今永远不再返回旧日愚昧的境地。”第二节讲余刑，第三节讲愚昧。这个余刑愚昧都是在讲我们那个不当的生活。但是呢，这个第二节讲这个余刑，它是一个行为，对不对？这以前我们吃一个早饭就要3小时，这叫余刑，对不对？我们去买一个衣服就要5小时，逛6家百货公司，这叫余刑。对啊，好像大家不是很认同啊。这哪里是愚行？这才是聪明，这才是智慧。因为呢，我这样去买到便宜的东西，对不对？又好看又便宜，对不对嘛？这叫愚行。姊妹们还是不阿门啊？显然是蛮愤怒啊。我问你，你的时间比较值钱呢，还是你口袋里的钱比较值钱？当然是口袋的钱嘛，对不对？时间是不值钱的。啊，对不起啊，那叫余刑。我们以前要打一个电话就5小时，对不对？这打到电话线都烧断了，再换一个电话，对不对？这叫余刑。如果是交通费。啊？如果是诚心呢？那当然嘛，那就不是余刑。但是呢，一个诚心能5小时，我也很难相信。大概半小时诚心，后面4个半小时就开始了，很多花样出来了。对不对？你现在能领会吧？那叫余刑。但是问题在这里，我们做了很多余刑，我们并不觉得它是余刑，懂不懂？因为这些东西是外面这样做那样做，每一个人身上不一样。直到有一天我醒悟过来，我对这些行为愚蠢的行为，懂不懂？第二节是讲行为，我对这些行为就有一种的理解了，有一种的领会了，它真是愚昧。感谢赞美，终于有人懂吧？你看那个小孩子他天天看个电视还有玩个电脑，他就可以坐在椅子上，连着屁股都拔不出来。我们看真是愚昧，对不对嘛？他没有这个领会，对不对？这些愚行这些行为非常的愚昧。可是他在这个行为里面乐此不疲，执迷不悟。他只在这个行为里，他对这种的行为缺少领会。清不清楚了？好，所以第三节你看这些用词，它都是非常非常精致、非常细腻。你这个若是读出来这些诗歌，你就会非常的宝贝就直到有一天，我们从这些余刑里面抽身了。人家说当局者迷嘛，对不对呢？你抽身出来，再来看看这些已过的余刑，你就知道它真是愚昧，对不对了？所以我今永远不再返回旧日愚昧的境地等等等等。好，然后第4节呢，就是讲到对将来对不对？第2节讲已过，第3节讲现今，第4节讲将来，对不对？第4节第1句话非常清楚：我的前途一定永定。弟兄姊妹，当一个人在那个来考虑他的前途一定永定了，有一个可能就是第一个，明天他就要死掉，那这个很简单也没有什么前途了，对不对？好，但是呢，若是一个人，这个他还有一生要来面对，而他现在面对他要来的一生，他竟然说我一定永定了，那这个人他一定是非常冷静的考量过一切的事情。
对不对吧？所以啊，他说我的前途一定永定，我并不要别的救主啊，等等等等啊，可以吧？我想这样大概点一下2、3、4节，你看有没有？这个奉献啊，它像这首诗歌，它牵涉了你整个的一生，从已过到现今到将来。所以这首诗歌它不是一个要你唱的非常高亢、非常情绪的一首诗歌，那个不是太可靠，对不对？这首诗歌你可以看见写诗的人，当他在这里宣告说：“我已越过一个分别的界限。”是吧？他能这样的宣告，你就知道他这个人他在主面前他是厉害的过了一些的关，对不对？好，那现在我们就来看这个第1节啊。第1节这里说：“我已转身背向俗世和他一切的欢愉。”我非常喜欢这首诗歌。这首诗歌它不是一个很深的诗歌，因为讲奉献，对不对呢？它都是生命经历的初阶，对不对？当然，你可以说奉献是一生不断的操练的功课，但你要看这一首诗歌，它基本上对付的就是世界的问题，所以它是很初阶的一首诗歌。虽然是这么初阶的一首诗歌，可是它在经历的这个发表上非常的细腻。你知道这个人他经历奉献，他不是一个非常粗鲁、非常粗糙的一个经历这里他说：“我已转身背向第一个俗世，还有呢有2个东西和他一切的欢愉。”你看见没？这里这个写诗人他对这个世界有一种的领会。这个世界第一个它是俗世，第二呢还有呢这个俗世所带给我的一切的欢愉。记不记得这个约翰一书2章15到17节？那个他说：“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你注意没有吗？有没有注意？那个说到2个东西，当然这2个东西其实就是一个东西的2面，对不对？这个约翰一书说不要爱世界，还有呢和世界上的事，对不对呢？然后这个世界上的事是什么呢？你若是不读上下文，这个你直接读这个，你会错解为世界上的事是什么？就是车子房子钞票股票不是，这些东西都是世界的一部分。那世界的这些东西它有好多的内容构成，对不对？有的人追求学问，有的人追求这个财富，有的人追求名声，所有这些东西都是世界里不同的领域的东西。所以就这个告诉我们说，世界这个 cosmos， 它就是指的一个系统化把人霸占的这个一个大的体系。世界就像一个联合大学一样，里面有各种的科系。对金钱有兴趣的人，他就钻到那个系统里去，他就被那个系统牢牢的霸占住，清楚吗？对名利，对什么，每一个人兴趣都不一样。那这个世界呢，就像个完全大学一样，什么都有什么都有。这个你尽管去追求，就把你霸占这里面，清楚吗？好，我再说，房子、车子、衣服、名利、钱财，都是这个世界里的一部分，把人牢牢的系统化在这个里面。那什么是世界上的事呢？世界上的事就是世界里的这个系统里的这些东西所带给你的那个享乐。所以他说世界上的事这个后面约翰就写了，他说世界上的事是什么？不是车子房子这个钱财不是，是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今生的骄傲。你看见没？他说到世界上的事，他不是把这个事，他这个事不是指的具体的看得见的物质的东西。这些事是什么？是世界所带给你的各面的，叫你远离神、被霸占的那些东西。那些东西是什么？第一个，肉体的情欲；第二，眼目的情欲。这个肉体的情欲和眼目的情欲都把你引向今生的骄傲，清楚吗？这个人活在地上，就是活在这2种的情欲里。我说堕落的人，本来人活在地上很简单，人有一个身体，身体有身体的需要，然后身体需要吃，对不对吗？但是人堕落之后，这个需要就变成情欲了。现在人不只是吃满足需要，对不对？你吃只是为了生存嘛。但是现在人复杂了，就我要吃的精致，我要吃的高档，我要吃的特别，我要吃的这个你们不会不领会吧？对不对？我要吃的，对不对？很怎样有品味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我这样你看我吃的有品味，我吃的精致，我吃的高档，那我就比你高明告诉我，你一颗牛排吃多少钱？50块，对不对？什么夜市的
我告诉你，我一克牛排吃5万块。一面看我愚蠢，真愚蠢。但另一面看，哎，我就骄傲，对不对？你牛排姐50块，50块，要不要听我一克牛排多少钱啊？多少钱啊？你看你这个傻瓜也跟着在那听，告诉你，一点都不多，500，5000，那5万，哎，5万，你看这个我这一个5万，一个50块，你看我就比你高明多了。我觉得你看对不对？哎，不对啊，等一下散了会我们就去吃一克，我请你，我们就马上部队都变对了，当然波丢不会啊。哎，阿门不阿门？阿门。有人请你吃50块一克牛排，也请你吃5万块一克牛排。我问你，如果你有自由，你要选哪一种？5万。啊？5万啊！你看所有的人都开始，那50跟5万又怎么样？不是都是牛身上的一块肉吗？啊不，我跟你讲，这个2克牛排啊，吃下去之后，我跟你讲啊，那个骄傲感是不一样的。我的时间到了，他们弟兄还没上来，然后我们继续要往下讲5万。哎，还是你上，你要讲的，哦，那我就是我说今天怎么回事？所有的人都被除了。你看这首诗歌是不是很有意思啊？